我大学刚毕业就欠了国家100亿，于是为了偿还巨额国债，我直接把自己包装成全球最大军火商，然后在网上疯狂吹牛。本人批发航母火箭炮、坦克飞机原子弹，下单秒发货，不满意包邮退。然而帖子刚发完，便有生意找上门。兄弟，你发的帖子是不是真的？我们中东这边正打仗呢，急需你的武器。闻言，李勋微微一笑，竟然真有傻子上钩了。当然是真的，你要什么武器尽管说。我第一次在你们家买，先看看质量吧，就先来1万把 AK，3000万发子弹，还有100架小型自爆无人机。看到信息，李勋思考了一下，开口 AK47 410把，子弹1块钱一发，无人机50万一架，总计是2200万大虾币。这个价格直接把普兰少校吓了一跳。这么便宜的吗？不会是塑料做的吧？怎么比我们在鹰将那里买的武器便宜1倍啊？看到回信，李勋直接给了自己一巴掌。早知道就多要点了，这下可亏大发了。不过临时改价倒显得不专业了，于是李勋果断回复：我们大夏的武器就是又便宜又好，先付款后交货，要不要一句话？你不买，有的是人排队买。普兰少校一脸焦急地看着信息，他们的军队已经被鹰将给包围了，现在只有这一家军火商敢和他们交易，他不甘心就这么错过，于是急忙回复：当然要，把账号发过来，我现在就给你转款。看到消息，李勋心中一喜，立马将保密账号发了过去。3分钟后，手机震动了起来，是钱到账的信息，这可把吓得李勋直接从椅子上跳了起来。我去，对面来真的，我这算倒卖国际军火罪还是算诈骗罪？我根本没物资给对方发货，如果被发现了，不会被暗杀吧？而另一边，普兰少校也清醒了过来。先付款，对面不会耍赖吧？片刻后，普兰少校打定主意，只要对面敢耍赖，他就花大价钱在暗网上悬赏这个人，然后再用匿名电话向大夏官方举报他买卖军火罪。毕竟大夏管制军火可是很严的。也就在这时候，李勋的脑海里响起一道提示音：检测到宿主军火买卖天赋极高，军火之王系统绑定成功，现已解锁2024年全球军火库，还有更多未来时间线的武器等待解锁。看着突然展现出来的系统面板，李勋眼睛一亮，所有武器分类都以年代为标题：2030至2050年，大夏复兴时代，需1000万声望解锁；2100至2300，全球大一统时代，需10亿声望解锁；2300至3500年，星际时代，需100亿声望解锁。目前这个世界的时间线相当于蓝星的90年代，大夏武器还是落后状态。要是自己能把这些武器全部都解锁，岂不是直接带着大夏大一统了？李勋赶忙平稳下激动的心情，开始在武器库里寻找中东老铁需要的东西。当看到武器的价格时，他又兴奋地跳了起来。AK47 售价20块一把，7.62子弹售价1分钱一发，3代自爆无人机售价1000块一架，这他妈的也太便宜了吧！比外面的价格便宜了10倍啊！中东老铁的订单整个成本加起来30万不到，一单血赚2170万。此刻李勋感觉区区100亿欠款貌似也有机会能还掉，但很快他就意识到一个非常严峻的问题：枪虽然有了，但要怎么运过去呢？难不成要发快递吗？就在这时，系统的提示音再次传来：运输方式已解锁，请宿主自行选择，选择一定点传输，需要客户提供详细坐标，售价1000块一次，选择2人力运输，需要先建造一座军工厂，运输人员由系统派发，若阵亡需支付10万元抚恤金，选择3宿主自行运输，需要条件：军工厂一条属于宿主的运输线，单次运输订单若超1000万，系统将奖励宿主一次随机解锁武器。看着第3个选项，李勋明白，系统这是希望他建立属于自己的军火基地，但是现在一穷二白他只有一个选择，那就是定点传送。随后，李勋便给对方发去了消息：款已收到，你可以把收货坐标发我。普兰少校看着发来的信息，立马将坐标发去。收到坐标后，李勋淡淡回复：1分钟后去取货。看到这条消息，普兰少校人傻了，现在骗子骗完钱还不够吗？非要再来羞辱我一番？大夏离中东至少6000公里，你跟我说1分钟就能送到？报警，必须报警！就在普兰少校着急上火的时候，一个大胡子推门走了进来，大声骂道：普兰，买枪的事情怎么样了？外围的鹰将部队已经摸索到我们大概的位置了，我们枪支弹药损耗严重，甚至没办法人手一把枪了。普兰结结巴巴地把刚刚的事情说了一遍。闻言，大胡子一把揪起普兰少校的领子，怒骂道：废物，这么明显的骗局你居然上当了，甚至还把我们的坐标暴露了。从现在开始，你被降为普通士兵了，滚去前线给我们死去的兄弟们赔罪。普兰低着头，缓缓取下自己的军衔，默不作声的就要走出军营。可就在这时，电脑上传来一声刺耳的提示音：货已送到，请验收，记得给个5星好评哦。闻声，普兰和大胡子都是一愣。此时，一个中东士兵跑进来汇报：上校，后山的沙丘上突然有一道白光闪过，然后就出现了一堆大黑箱子，上面刻着5颗星星，好像是军火枪械。大胡子和普兰疑惑的对视一眼，普兰犹豫开口：要不去看看？大胡子冷哼一声，转身出去。我倒要看看怎么回事。在鹰将部队的包围下，1分钟就送来军火，你当这是科幻片啊？随后一行人便来到了沙丘上。当木板被撬开后，露出一排闪着森然光泽的 AK47。大胡子看的眼睛都直了。我去，真送到了！一旁的普兰赶紧将枪拿起来看了看，这枪比他见过的任何一款都要精美，上面竟然还有全息可调节瞄准镜，配套的还有夜视眼镜。普兰戴上后看了看四周，随后震惊道：我去，这跟晚上开了透视有什么区别？甚至还加了热感应，我白天人眼看都没他看得清楚啊！大胡子也端起一把枪，枪的整体重量轻了不少，
但弹夹足足有50发子弹，比普通的 AK 多了20发的弹夹位。这意味着一次连发的火力压制要比对面多出来1倍。大胡子咽了口唾沫，卧槽！大夏军火商管这玩意叫 AK47，这样的装备比他见到的鹰将特战队都要强了。就在这时，大胡子的耳麦里传来刺耳的声音：“上校，发现鹰将的前锋精英部队接近距离2600米，大概20人。”闻言，大胡子低头看了眼手里的枪，笑着露出一嘴大白牙，立刻发枪，戴上夜视镜，全体进入战备状态。最后并特意叮嘱道：“普兰，你一定要和那位军火商打好关系。”此时2000米外，一支全副武装的鹰将小队正在前进。队长，我们需不需要先用无人机勘察一下？为首的鹰将队长点燃支烟说道：“不用，趁着夜色降临，我们快速摸过去。他们在夜晚就是瞎子，根本看不见我们。记住，不要怕交火。那群大胡子的弹药已经没剩下多少，在我们的封锁下，他们没有一丝一毫补给的可能。至于他们用的那批玩具枪，都是我们从战场上淘汰下来的废品，只要正面交火，他们必死无疑。”另一个鹰将大兵赞成道：“队长分析得很对，等我们把这些猴子全屠了，回去我肯定能升到上士。”队长拍了拍他的肩膀：“大胆点，新兵小子，到时候我给你多让几个人头。”话落，一群士兵发出嘲笑声。殊不知此刻戴着夜视镜的大胡子正带着20几个组织里的好手悄然包围了他们。在夜视全息瞄准的镜头下，这些鹰将部队的伪装根本无所遁形。随着一把把黑黝黝的枪口瞄准了正在弯腰前进的鹰将士兵，大胡子立马下令：“给我往死里打！”瞬间无数子弹倾泻而出。大胡子戴着夜视眼镜，兴奋地扣动扳机。这些天他可是受够了那些破烂玩具枪，不仅准头极差，时不时还会卡弹，10枪有7枪都会因为质量差打不中，他们只能拿命来填。搞得这些鹰将士兵还真以为他们是废物。枪声响起的瞬间，作为鹰将前锋队长的欧拉本能的俯身翻滚，全部趴下有埋伏，看着身边被爆头的队友，他百思不得其解。现在是黑暗中，队友被爆头绝不是巧合。这些枪的声音一模一样，明显是成建制的武器，而且对面的夜视装备又是哪里来的？现在的科技水平，也就3个国家有夜视装备，难不成是大夏卖的军火？念此，欧拉摇摇头，绝对不可能。这里被他们的部队围得水泄不通，别说是大夏的军火商了，就是他们鹰将的军火商都进不去。冷静下来后，欧拉迅速下达命令：不要慌，对面的火力一直在压制我们，最多30枪他们就得换弹，大家跟着我，卡他们换弹的空隙。大兵们十分相信欧拉，目光炯炯地准备反击。欧拉也在心里默念：28、29、30，就是现在，快反击，干死这群土著！然而枪声并没有停止，起身的士兵们纷纷中弹，更有一发子弹穿过欧拉的右耳，鲜血的四溢，吓得他又立刻卧倒，同时心里满是惊疑：对面怎么还有子弹？这不可能啊！先前还说要多拿几个人头升到上士的新兵，此刻正抱着被打烂的右腿痛哭流涕。队长，你不是说对面会换弹吗？欧拉没有理会，默默趴在地上数着枪声，竟然多了整整20发子弹，而且射速均匀，准心丝毫没变，说明枪声离过热还差得远。舍特，这是哪里来的枪？欧拉心里大骂，作为世界第1强国的鹰将，竟然不知道有连发50发的步枪面世。疑惑的欧拉通过夜视器瞟见了黑暗中一闪而过的5星，心里如同被重锤狠狠砸了一下。是大夏来人了，必须赶回去告诉总部。欧拉看向身后重伤的士兵们，略带惭愧道：“抱歉了，为了帝国，我必须要把这场冲突的情报带回去。”不等士兵们开骂，欧拉随手捞起一具战友，也不管死没死透，背在自己的身上当做防弹的缓冲，然后起身就跑。欧拉笃定，在这个黑暗的环境里，即使有夜视装备，对方也不可能透过尸体打中他。然而下一秒，大胡子大喊道：“有人想逃，给我狠狠地打！大家都能看清吧？就是背着一个上士的尸体跑的那个，都给我瞄准了打！打他露出来的手脚！”欧拉人傻了，这怎么看清的？他感觉自己的军事常识在今天被狠狠地羞辱了。鹰将的夜视技术是依托在热感技术之上的，在近距离确实很清晰，可在复杂的远距离战斗中，只能模糊地辨认到一个人的轮廓。况且他现在可是在至少40米外了，就算是白天，你也不能连军衔都能看清楚吧？对面什么逆天夜视一样。此刻他心中只有一个念头，必须要把情报带回去，因为刚刚大胡子的喊声用的是中东卫的英文。欧拉已经知道，对面这群人就是他们要找的武装组织，不是大夏的军人。欧拉也不愧是前锋队的队长，左小腿和右肩中弹的情况下，愣是跑出了大胡子的射击范围。大胡子也制止了手下的追击，不能往前了，那里是鹰将的控制范围，我们会被围剿的。鹰将驻军基地，欧拉扔下背上被打成筛子的尸体，重重地跌在基地哨岗前，顿时整个基地警铃大作。欧拉看着刚来的基地领导机械团团长约瑟夫，即使欧拉流血过多意识模糊，依旧凭着意志力汇报道：“报告团长，前锋小队遭遇埋伏，全部覆灭。那群大胡子武装有了新武器，是大夏的装备太可怕了。”片刻后的办公室里，约瑟夫愤怒地把咖啡杯砸在地上，咆哮道：“你是说那群土著的大夏武器是凭空出现在他们手里的？你们这些蠢货，在这个关头居然还有军官敢以权谋私！国会要是知道，我们都得上军事法庭。”一众军官面面相觑，他们都知道自己没有走私军火，但是那批军火是怎么流进去，真的一点蛛丝马迹都没有。片刻后，约瑟夫语气缓和道：“时间不多了，这次前锋部队全灭的事情要保密，全力推进围剿计划。只要我们的速度够快，这次前锋部队的失败就会掩埋在历史中，帝国只会记得我们的荣耀。”各军官立刻同意，唯有重伤的欧拉在一旁面色难看。这意味着那些牺牲队员的战功要隐藏起来，只能拿公事意外来欺骗家属。是的，他们白死了。与此同时，李勋的暗网账号下多了一条评论：牛杯，5星好评。哥，等我出去和组织总部会合，再来订些武器，给我留着货啊。
普兰和大胡子在电脑面前兴奋极了，他们第一次痛败了鹰将的正规军。虽然有鹰将前锋部队轻敌的嫌疑，但赢就是赢了。等着下班的李勋看见讯息，立即回道：实战了。中东悍匪回复：全歼对面正规军。李勋继续开口：先前无人机的使用说明书给错了，我等下发个英文版的给你。在系统的帮助下，瞬间就有一份电子版文件发到了普兰的账号上。普兰和大胡子这才研究起无人机。在这个年代，无人机的使用方法大多是远距离定点爆破和地形勘探，悬停和折线飞行在这个时代根本没有实现。而李勋发货的版本是大夏在2024年研发的全新版本，融合了 AI 技术和最新军工科技的猎鹰自爆无人机，不仅具有最基础的定点自爆功能，还搭载了小型的机枪可远程射击，一架就已经是战场杀神，20架的话，恐怕一个团都不够他们打的。同时，李勋心里正暗自为大胡子的对手默哀，他无法想象那群人面对20架跨世代的猎鹰无人机将会遭到怎么样的屠杀。与此同时，李勋的脑海里响起提示音，声望值上升1万，奖励宿主获得智商加强改造和脑力加强改造。下一刻，李勋只感觉自己的脑子突然就清楚了起来，有着一瞬间丢掉了重负的感觉，直接从普通人到达了堪比科研天才的级别。当然，储备的知识还是那些，但学习能力却提升了数十倍。李勋点开自己曾经看不懂的文献，现在不仅能看懂了，而且还一目十行，过目不忘，甚至举一反三，这就是天才的世界。李勋感觉现在的自己要是回到大学搞科研竞赛，他能打10个。忽然，李勋目光锋利，该死的董事会，等着吧，总有一天我会带着军火系统打到鹰将，让你们看看骗老子的下场。随后，李勋迫不及待地在电脑上找出各个学科的教材，开始疯狂痴迷地看了起来。与此同时，远在中东的大胡子彻底被猎鹰无人机给整麻了，在无人机上面装重机枪，1秒10发子弹，自动瞄准系统，这是什么魔鬼想出来的装备啊？大胡子毫不怀疑，如果之前打前锋部队有这个无人机，根本不需要什么埋伏，只要一梭子弹，一个人都逃不了，甚至还有雷达、夜视、AI 智能辅助射击功能，只要勾选目标，瞄准会自动完成。大胡子越看越心惊，我真的不是在科幻电影里吗？大夏悄咪咪地搞出来这种恐怖的武器，还随便就卖给了我们，这也太良心了吧！一旁的普兰少校更是自我感动，觉得是大夏兄弟知道他们受困于鹰将，所以故意亏本支援的，下次说什么也要给补点钱。大胡子点点头表示赞同。忽然，猎鹰无人机的雷达疯狂地闪烁了起来，普兰立刻看向后台显示器密密麻麻的红点，尖叫道：是鹰将驻军的无人机群出击了，足足有上百架向我们围过来了。大胡子立刻启动所有的猎鹰无人机，同时让所有人员进入了战备状态。鹰将机械团作战室内，上百个技术员戴着连接了无人机视角的眼镜，然后用着手中的遥控器进行操控，数百架无人机像蜂群一样乌压压地飞出驻地。约瑟夫团长对着跟随的军官们介绍道：这些士兵都是帝国专门培养的技术人员，无人机在他们的手上可以从一个死板的定点炸弹变成万军之中取别人首级的最强武器，并且这次的新型无人机是帝国技术部门的最新科技，每一架无人机里都装载了一把12.7毫米的大口径手枪，还装备了世界上最强的雷达系统。众鹰将军官们一听，大为惊叹，无人机里有枪，这可是头一回啊！这种远程操纵开枪的技术，恐怕只有我们伟大的鹰将帝国才有吧？没错，无人机才是未来战场的主力。大夏就算研发出了那些新版 AK 又怎样？我们的无人机量产后都不需要士兵拿枪了。约瑟夫哈哈大笑，那是当然，我们鹰将帝国可是世界第一。然后蔑视地看向远方，下令戴瑞亚立刻打开无人机的雷达搜寻功能，把那该死的群老鼠给我搜出来。收到命令的戴瑞亚自信回复：团长放心，我们的雷达技术无人能敌，最多10分钟就能把他们抓出来。约瑟夫满意的点点头，立刻下令驻军沿着无人机探查过的区域前进。可10分钟后，戴瑞亚却是满头大汗的看着显示屏，上百架的无人机的雷达覆盖范围铺开，绝对可以把这片沙漠聚集地全部探查完毕，怎么会没有找到一个敌军？于是戴瑞亚迅速指挥手下去平民聚居地看看，是不是这群土著用了什么手段帮恐怖分子掩护。此刻平民聚居地内，一个戴着头巾的妇女正在抱着孩子站在路边，突然从天空传来的嗡嗡声让她一顿，只见远处的天边黑压压一片，上百架无人机正在高速飞来。指挥室的戴瑞亚狠狠道：我的雷达肯定没问题，那些土著一定是躲到这些平民家里去了，你们都给我用眼睛看，看到像是恐怖分子的给我立刻射杀，宁可杀错不能放过。平民聚居地的那个妇女被无人机的架势吓到，抱着孩子就往屋里跑，同时向着聚居地的平民们喊道：有军队，快回家里躲起来。她跑得着急，一个踉跄摔倒在地，而无人机已经来到了他们的头顶。看着无人机看向自己，中东妇女哆哆嗦嗦地抱住孩子，用颤抖的声音对着无人机求饶：放过我们，我们不是军人，我们没有威胁。可用的语言，无人机后面的技术员根本听不懂。这时候一阵风沙刮起一块碎石，精准地砸到了无人机。技术员不知道，他以为是被这对母子攻击了。技术员感觉自己的画面立刻抖动起来，然后略带愤怒地看向屏幕里的母子，询问道：有人攻击我，但不是恐怖分子，是否开枪？戴瑞亚看都没看，不耐烦回复：只要攻击你就是恐怖分子。杀！技术员舔了一下嘴唇，兴奋地移动手中操作杆，将枪口对准那对母子，手中的枪械按键猛地按下。就在千钧一发之际，无人机的画面突然开始不稳定起来，紧接着又一声刺耳的爆炸声，技术员操作的无人机直接炸开。他顿时大喊道：我的无人机被击灭了，有人攻击了我，你们快包过去，刚刚攻击我的东西一定还在那个区域。随后9架鹰将的无人机从四面八方向着这对母子飞来，他们开始地毯式的搜索，
可除了那架坠毁的无人机外，什么都没有发现。戴瑞亚眉头紧皱，难不成真有东西可以屏蔽我们的雷达？而在暗处，开启了隐藏模式的猎鹰无人机，如同猎人般冷冷地看着这一幕。大胡子刚刚没忍住开枪了，他没办法看着和自己一个种族的平民就这么被无辜的屠杀。普兰在一旁提醒道：“我们不能在这交火，猎鹰无人机上都装载了大威力的炸弹，一旦被击毁就会爆炸，会误伤到平民的。”大胡子咧嘴一笑：“那就把他们引到别的地方。”随后，7架猎鹰无人机解除了隐藏模式，彻底暴露在敌人的视野里。就近的鹰将技术员看到突然出现的无人机，被吓了一跳。有敌机！戴瑞亚死死地盯着那7架猎鹰无人机，再扭头看向雷达显示器，震惊道：“这怎么可能？雷达上什么都没有，他们能够屏蔽我们的信号。”自鹰将成为世界第一以来，从来都是鹰将在武器技术上碾压别国，什么时候被反碾压过？戴瑞亚感觉自己整个科学常识都要颠覆了。屏幕前的这些无人机作为机械产物，本身就具有电信号，它怎么可能屏蔽卫星级别的信号雷达？这意味着，如果现在处于科技战场上，那他们就是个瞎子。一旁在观战的前锋队队长欧拉激动道：“是那个标识，他们的枪上就是那个标识和5星，那是大夏的武器。我说的是真的，大夏军火商真的往这里运军火了。”约瑟夫看着显示屏里的7架无人机，神情十分凝重。上百架无人机都没有发现敌机，而对方就这么明晃晃的现身，就是在表达一个意思：你们不能构成威胁。念此，约瑟夫瞬间青筋暴起，地面部队立刻开着坦克过去。无人机的操作范围有限，他们那些土著必然就在那一片区域。戴瑞亚握紧拳头，对着下属技术员不顾形象地喊道：“都特么的给我把他们打下来！所有的无人机全部向 B6号无人机坠毁的地点围过来，绝对不能让他们逃掉了。”顷刻间，鹰将无人机铺天盖地地围了过来。大胡子眼前视野的雷达里开始显示出密密麻麻的红点，耳边响起无人机辅助智能的提示，发现大量敌军，开始进入 AI 智能接管模式。与大胡子笨重的操作不同，这个模式里大胡子只需要下达简单的指令操作，剩下的全交给 AI。大胡子下令道：“立刻往远离聚集地的方向跑。”收到指令，超智能飞行模式开启，预判弹道模式开启，高速模式开启。紧接猎鹰无人机弹射起步，空气刚发出被撕裂的声音，而无人机原本的位置瞬间打过10几个弹道，是鹰将无人机的射击，但猎鹰无人机没有给他们机会。鬼魅的身影在密集的弹道中起舞，违反物理动力学的无缓冲直角变向，超高速态的直线加速，让子弹每一次都从这些无人机的表面堪擦过，却没有造成丝毫的伤害。观战的鹰将军官眼睛都要瞪出来了，这绝不是人能操作出来的。这些无人机就像是能够预判所有的弹道一样。戴瑞亚颤抖的声音响起，上百架无人机射击，居然没有一发子弹命中，这太离谱了吧？我在做梦吗？大夏有这样的技术，这铺天盖地的弹道，就是耶稣来了也得挨一枪啊！约瑟夫皱眉询问：“我们做不到吗？”戴瑞亚自嘲般的摇摇头：“我们估计在20年后可以做到。”指挥室里响起一众军官倒吸冷气的声音。大夏的无人机这么恐怖，竟然领先他们20年。突然，一个技术员大喊道：“他们要突围了，快堵上啊！”聚居地的天空之上，百架无人机嗡鸣，不断追逐着7架黑色无人机。无人机枪口的火光在整片天空不断闪烁，火药味弥漫了整个聚居地。一个躲在屋里的中东青年小心翼翼地拉开窗帘，拿出一部手机，默默地打开了录像功能，向无人机混战的场面拍去。录像中，2架鹰将的无人机同时向黑色无人机射击，黑色无人机一个急速上升躲过子弹，那2架鹰将的无人机来不及躲避，被对方的子弹命中。随后爆炸响起，残骸带着火焰和滚滚浓烟向下方坠去。看到自家无人机被戏耍，约瑟夫急了：“你们是废物吗？上百架无人机围着7架，居然还让他们突围了，这要是在人类的战场就是军事事故，把你们全都送上军事法庭。”戴瑞亚立刻安抚道：“没事，团长，一架无人机的电力是有限的，我们的无人机速度当时第一，很快就能追上的。”话音刚落，只见在鹰将无人机群前面的猎鹰无人机发出蓝光，一个蓝色的光晕扩散，猎鹰像是被氮气加速一般，速度突然爆发，仅仅2-3秒就迅速和鹰将的无人机拉开了巨大的距离。而随着时间的流逝，距离还在不断的拉大中。戴瑞亚还没反应过来，只听见离猎鹰最近的鹰将无人机的操作员震惊喊道：“长官，我的探测仪显示，它的速度已经突破150公里每小时了，我们要被甩开了。”戴瑞亚恶狠狠道：“开启无人机过载模式，把电机的所有性能完全压榨出来，我们可以短时间达到155公里，但副作用是最多持续5分钟，这些无人机都会因为过热坠毁。”技术员们有些肉疼的接受指令，顿时无人机群的速度高了一大截。看着无人机群和大夏无人机的距离不再变大后，戴瑞亚深深的松了一口气。可还没等他想要下一个指令，那个技术员又继续喊道：“对面的速度又上升了 ，Oh my god， 居然达到了200公里！”闻言，戴瑞亚的心一揪，太恐怖了，这数字已经超过一般普通轿车的最高时速了。他之前说20年能达到还是保守，说不定得30年。戴瑞亚抱着脑袋愤怒道：“你管这叫无人机？大夏平时在演什么？”此刻指挥室内的所有军官都陷入了沉默，即使是不懂技术的人也知道大夏无人机的恐怖了。如果差的不多还能追一追，差了1倍还打什么？忽然绝望的戴瑞亚眼前一亮，他发现前面猎鹰的速度慢了下来，难不成他们没电了？与此同时，大胡子无聊地摆弄起自己的枪，太慢了，等等他们吧，毕竟他的目的是要把这些无人机都引走。如果真的让猎鹰把他们甩得尾灯都看不见的话，这些鹰将无人机又回去祸害聚居地的平民怎么办？没办法，只能先等一等他们了。毫不知情的戴瑞亚此刻再次燃起希望。
看来那种速度不持久，需要消耗大量的电量，应该是类似过载状态，但是比过载状态更暴力的模式。你看，这才不到30秒，他们就不行了，而我们的过载状态可以持续5分钟。说完，戴瑞亚甚至有点小自豪，毕竟从遭遇对面的无人机开始就一直被打击，现在终于到了他比对面强的时候了。随着距离的缩短，戴瑞亚兴奋大喊：“快要追上了！”可下一秒他就突然变脸，我的发，这是怎么回事？只见原本龟速飞行的大夏无人机再次爆裂加速，仅仅10秒就又拉开一大段距离。鹰将无人机追了1分钟，直接被对面10秒钟秒杀了，甚至距离还更大了。然后大夏无人机又恢复龟速，仿佛在等他们。这波操作直接让戴瑞亚破防了，于是再次下令全速追击。今天我就看看你们的电量能持续多久。可接下来的3分钟，这样的情况又发生了，还是一连3次。戴瑞亚彻底抓狂，他算是看明白了，对面就是在耍自己。一股强烈的耻辱感涌上心头，不仅是他，整个指挥室的鹰将军官脸都黑了。这场战役是他们共同参与的，自然是一荣俱荣，要耻辱一起耻辱。什么时候鹰将的军队被这么调戏过？这要是传出去，他们将沦为整个鹰将军队的笑柄。约瑟夫都忍不住了，为什么非要追上去？我们有枪啊，打他们啊！戴瑞亚恍然，对啊，我们有枪，可以远程射击啊，难不成你能飞得比子弹还快？于是他立刻下令，全体都有，给我狠狠的打，打中的我回去给你们加研发经费。这些技术员也是憋屈了很久，所有无人机立刻开启枪口，准备射击的时候，他们追击的猎鹰无人机却瞬间停了下来，所有人又懵了，什么意思？放弃抵抗了？只见7架猎鹰无人机排成一个球形的方阵，大胡子看着屏幕微微一笑，他等这一刻已经很久了。忽然耳边传来猎鹰无人机的智能声音，检测到交火条件已满足，开启自瞄模式，目标标定，敌机97架，我军6架，优势在我。这一刻，大胡子的自信达到了巅峰，他重重地扣下了重机枪的扳机，透过猎鹰无人机的信号脉，大胡子的声音响彻天空：我在等没有平民的战场，你们在等什么呢？这话犹如一道惊雷在鹰将的指挥室炸开，只见无人机身上的凹槽从中间裂开，一个粗大的枪管伸出，无人机的下半身彻底变成了一把重机枪。看到这一幕的所有技术员全都被震惊了，在无人机上装重机枪，这是什么鬼啊？戴瑞亚的大脑一片空白，他的知识储量不足以解释眼前的画面，整个指挥室陷入一片死寂。约瑟夫突然爆了一句粗口：我的发，快跑啊！可等众人反应过来时，已经晚了。蓝火从重机枪的枪口喷出，古铜色的子弹带着硝烟的弹道，击穿了一架又一架鹰将无人机，6架猎鹰无人机化成了一座移动的空中堡垒，在大胡子指令下进行着单方面的屠杀。一挺重机枪在短短20秒宣泄了200发子弹，6挺就是1200发，无数无人机零件在子弹雨中崩碎坠落。见状，戴瑞亚愤怒大喊：不逃了，给我自爆，给我开枪，能动的全给我动起来，就是撞也得给我把他们撞下来一架。随后鹰将无人机自杀式的冲锋自爆，让整个天空都被燃亮了。1分钟后，枪声停止，戴瑞亚瘫坐在地，因为他们只剩下一架摇摇欲坠的无人机。画面时断时续，指挥室内的所有人都屏住呼吸，看向画面里的硝烟深处。约瑟夫紧张道：成功同归于尽了吗？话音落下，6道红光从浓烟中骤然亮起，约瑟夫和戴瑞亚的脑子顿时一片空白，所有人都瞪着眼睛看着那5道红光。整个无人机群只换掉了一架敌机，这还打什么？片刻后，仅剩的那架无人机画面也黑了，但坠机前听到了对面传来的电子报告声：战报更新，敌军伤亡97架，我军伤亡1架。鹰将指挥室陷入一片死寂，杀人诛心啊！打赢了，居然在敌人的面前汇报战报，关键是他们还没有能力反驳。一些军官都有些动摇了，他们是来碾压土著的，不是来找虐的，这还能打吗？我们的无人机都打不过，用士兵的肉体怎么扛得住这些无人机的重机枪？大夏的武器科技已经到这种地步了吗？面对如今的局面，戴瑞亚一言不发地低着头，然后红着眼睛对约瑟夫说道：我没办法帮到你了，无人机群全军覆没，这个责任我会回到科技部去承担。约瑟夫也不由得叹了口气，谁也没想到在军队封锁的情况下，大夏还能把武器送进来，而且还是这种强得离谱的武器。片刻后，约瑟夫深吸一口气，打气道：作为指挥官打气道，不过是一次失败罢了，我们还有装甲车、坦克、火箭弹，后方随时可以支援的最新战机，凭他们那些小型无人机再强又如何，还能挡得住轰炸机的火力吗？一些军官的眼神逐渐明亮，是啊，武器就算再强也有限，战场上拼的是军力和国力，一个小小的土著武装组织拿什么和他们背后的鹰将帝国对垒？这次的无人机行动本来就只是想要勘探武装组织的基地位置，从来就没有指望过直接靠无人机拿下这次战斗，失败也正常。这样一来，靠雷达勘察的方案就彻底失败了。于是约瑟夫下令道：只能靠人力来勘察了，这一次不能掉以轻心，不能再让帝国蒙羞了。5辆坦克开路，炮兵、火箭兵们上装甲车跟随其后，步兵们带上夜装备在队伍后方，通讯兵在装甲车内随时汇报情况，一定给我把他们抓出来。此刻大胡子控制着6架猎鹰返航，基地里观看的几位干部顿时欢呼一片。虽然被围剿的危机还没有解除，但是这次作战极大的鼓舞了组织干部。普兰一边把无人机收开始充电，一边向大胡子汇报道：我们火了，你在聚居地的战斗被人拍下来传出去。说着，普兰将视频导出来放在大屏上，标题是我们正在被虚伪的鹰将吞噬，他们根本不管平民的死活。镜头刚开始是对着天空的战斗画面，5颗星星涂装的猎鹰在机群里犹如无人之境，以各种眼花缭乱的高难度姿势躲避铺天盖地的子弹雨，惊险极限的程度让每一个观看视频的人都叹为观止。我的天，这是哪2个国家的无人机在交锋？6个对100个，这个黑色的无人机太强了吧！我看见国旗了，那这黑色的无人机是大夏的。
直到无人机群离去，视频中的镜头对向了着火的房子和被误伤的平民。评论区的人怒了，这就是鹰将帝国吗？打不过别人拿平民撒气，可恶啊！要不是黑色无人机把他们引走，我根本想象不到这个聚居地会变成什么样。而一些以猎人民和鹰将的人民不爽了，是你们出现在我们的战场上，被误伤怪谁？知道视频后续吗？那些黑色无人机全部被鹰将帝国的无人机给击毁了。说完这句话，屏幕前的大胡子笑了，这群自大狂妄的家伙。普兰把猎鹰视角记录的视频发出去，普兰点点头，直接把猎鹰无人机的数据视频简单剪辑了一下就发了出去，用的还是他自己的账号中东悍匪，标题为以一敌百，全灭鹰将无人机战场实录，顿时吸引了大批群众围观。随着视频的热度不断攀升，乃至让各国的军部都注意到了，而约瑟夫的机械团打了败仗的事情再也瞒不住了。此刻大夏军部一位负责运营官方账号的军官罗浩，他看着自己账号下的网友留言，顺手也点进去了视频，顿时就懵了。视频里无人机的这个设计风格和5星标识妥妥自家的，可他怎么没见过这款无人机呢？我们武器研发部什么时候研发出新武器了？而且怎么能私自卖军火出去呢？当他看到视频后面时，顿时吸了一口凉气，屏蔽雷达，自动躲避弹道，200公里每小时，还有重机枪。罗浩彻底红眼了，我怎么不知道我们有这样牛了？得快通知所长。2个视频的出现，迅速席卷大夏各大平台，热度霸占榜首，久居不下，一时间议论纷纷。此刻武器研究所，罗浩刚到门口就大喊大叫：“老师不得了了，大事件啊！”一个年迈但是有力的声音响起：“小罗浩，这么大声喊什么呢？教你多少次了？”一个合格的武器研究员一定要泰山压顶不变色，什么事难道比国家兴亡还重要？罗浩顿时慢悠悠道：“那没什么大事，也不过就是我们原定设想中的。大夏第5代军工无人机已经面世了，齐天在机械铸造台上正在摆弄枪的零件。”不再一回道：“不就是5代军工无人机？等等，你说什么玩意？5代机？”齐天最后一个字的音调都跑了。他猛地抬头，抱住罗浩，激动道：“好徒弟，为师就知道你可以。研究所内才开发到3代机，你小子把5代机都搞出来了。”罗浩尴尬的挠挠脸：“老师，不是我做出来的，您先看看这视频吧。”齐天一听，顿时没什么兴趣了。不是罗浩还有谁？就他们所有国家的支持，其他组织怎么可能做得出来？可当齐天看到视频的第一眼，神情就严肃了起来。他接过手机，眼里都是震惊。这直角变向折线飞行是怎么实现的？还有躲子弹是技术员操作的吗？不对，这应该是我们构想中5代机的预判弹道。难道这种技术现在已经有了？齐天兴趣昂扬，看向罗浩说道：“厉害是厉害，但离5代机的预设还是有差距的。毕竟在我们的构想中，5代的时速是要破180千米的，而且不止勘察躲避功能，还应该具备作战的武器。”闻言，罗浩又点开了普兰的视频。齐天只听视频里飞行的风声就被吸引住了。好家伙，这时速已经飙到200公里每小时了吧？而且看这加速减速的稳定性，绝对不可能因为电能不足，这是主动操作的。也就是说，这200公里的时速是它的常态速度。这还是无人机吗？还没等齐天完全分析完猎鹰的性能，视频高光出现了，猎鹰的下半球开始变换重组。当那架重机枪出现的时候，齐天大脑一片空白。我去，重机枪，无人机的武器还能这么设计？齐天呆呆地看着视频，激动大喊：“快告诉这是谁造的？这可是我大夏军工崛起的火种啊！”罗浩尴尬挠挠头，不知道，只是看设计应该是大夏人。据说这视频里的无人机是大夏卖给中东武装组织的军火，您也不知情吗？齐天懵了，卖给别人的军火，大夏所有的武器研发图纸都在他这，他怎么不知道武器研发所能开发这么超前的无人机了？且不说时速了，单是那个机械变换重组的功能，大夏目前完全做不到。想着想着，齐天神情一变，严肃开口：“通知警卫部核查，如果是军火交易，应该是在暗网上，去让网安一起协助调查，一定给他捉拿归案。不对，是把他给我好好的请过来。”而此时的李勋正在埋头看书，完全不知道外面发生了什么，只听见耳边传来系统的提示音，声望大幅度上升，新科技系列已解锁，您尾号3456的账号汇入1000万大夏币，汇款人中东悍匪。看着到账短信，李勋直接陷入了懵逼状态。但很快他再次收到一连串的消息：“谢谢兄弟啊，你的军火真的太牛逼了，网友们看了都说好。我知道你是亏本卖的，但我绝不能让兄弟吃亏。目前我们只能给1000万了，总部和我们失联了。等出去以后，我们一定来个10亿的军火订单。”见此，李勋笑得嘴都裂开到耳根了。中东大兄弟真朴实啊，这样的客户给我多来点。系统进货1000块的无人机，他卖50万，他可真吃亏啊！随后，李勋点开同消息一起发来的视频，正是上热搜的那2段无人机视频。这也是李勋第一次见到大夏的猎鹰无人机。即使在2024年，大夏也没有正式公布猎鹰的存在，只是暗地里大批量产。我去，这么强，早知道500万好了。罢了罢了，就当是首单福利吧。此刻，李勋也终于知道声望为什么会突然暴涨了，这就是网络的力量啊！虽然大部分人都只是图个乐，看过就忘了，不算认可就没有声望值，但架不住人多呀，总有人识货。顿时，一个邪恶的念头在李勋脑子里浮现：如果通过升级给大胡子的那批 AK， 帮助大胡子成功突围鹰将军队的围剿，同时让大胡子直播或者发视频，那热度岂不是直接登顶全球的热榜？要知道，这个世纪以来，鹰将世界第一军事第一的地位无人能动摇。如果能帮助大胡子突围，那绝对是头一遭，狠狠地打脸鹰将帝国。而这正是系统的新功能，只要支付一定数额的钱，就能直接远程通过系统对武器进行升级，而且根据钱的多少，升级的项目强度各有不同。随后，李勋开始打字回复中东大兄弟：“客气了，应该的，早就看鹰将那些战争狂徒不爽了，这1000万不白拿你的。等下我给你们的枪进行远程维护一下，看
看到这条信息，普兰疑惑了，远程维护，这是什么玩意？难道对方要派人过来？念此，普兰被吓得一激灵，当即回复：兄弟别冲动，我们现在被鹰将的军队给围了，你派人来恐怕就是送死啊。李勋神秘一笑，放心吧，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准备好好体验一下我们的售后服务吧。最后李勋花了200万，给100支枪做了售后升级，其他的枪只是加了一个辅助半自瞄的功能，升级的内容就是给 AK 加了些伤害。威力的话，一枪一辆坦克吧，如果战斗机飞近了，挨一发也得炸。与此同时，中东基地内，普兰的耳边响起无人机重机枪交火的声音，大胡子跑了进来喊道：鹰将的部队摸到我们了。普兰与大胡子对视，从对方眼里看见了绝望。大胡子闷声道：4辆泰坦坦克，外加20辆装载了火箭弹和重机枪的装甲车，至少3000名全副武装的精英士兵，我们恐怕跑不掉了。死战吧！大夏魔都，夜幕即将降临。李勋有些担忧地看向窗外，中东悍匪再给他发了一句：情况紧急。围剿开始了后就断了联系。李勋很担心中东悍匪他们，因为系统升级的那100支枪需要20分钟才能全部完成，万一对方没能突围成功，那后续的声望和订单就又要头疼了。此时的中东伊朗南侧大沙漠地带，也就是大胡子他们的藏身之地。由于时差的问题，已经是深夜12点了。鹰将的部队犹如暗夜里的恶魔，有条不紊地前进着，目标明确，直指向大胡子的基地位置。同时，4辆坦克带着5辆装甲车，有意识地开始分开前进。一个严密的包围圈在夜色的掩护下逐渐成型，而鹰将的军队前侧，几个士兵正在压着几个裹着头巾、一脸麻木的中东平民正在指路。指挥室内，约瑟夫胜券在握道：我猜对了。那些武装土著足足4、5千人，粮食可是一个大问题，他们必然向周边的聚居地和平民购买军队所需要的物资。这些平民和他们为同族，他们的防范意识没有那么强，抓几百个聚居地的平民就问出来了。前锋部队所属的军官，前锋营营长欧尔克赞叹道：团长真是大智慧，这几个土著平民正是负责聚居地和那些武装土著基地联系的掮客，靠赚佣金活着，只要拷打一番，在以金钱诱惑之后，果然招了。这几个土著怕那些武装组织耍赖，悄悄地摸到了他们的基地位置，这下便宜我们了。欧尔克拍拍手，看了眼身后已经养好伤的原前锋队的精英欧拉，眼里闪过愤怒之色。欧拉是他的弟弟，上次前锋队的全灭不仅重伤了他弟弟，还让他这个前锋营营长的名声大损，这次趁着围剿一定要找回场子。欧尔克拉着欧拉下了军令状：约瑟夫团长，我和弟弟请您去做第一次主动进攻，为上一次的失利雪耻。约瑟夫点头道：好，现在包围圈正在合拢，对方有夜视装备，可能已经有所察觉，这一次你们可不要再被埋伏了。你们带着3辆装甲车和1000人打第一次主攻，不要轻敌，大部队会随时支援，还有装甲车上的火箭弹和重机枪，给我不要钱的打。欧拉兴奋了，终于可以报仇了。此刻大胡子基地，普兰操作着无人机，雷达性能全开。由于鹰将部队的包围圈正在缩小和合拢，猎鹰的无人机雷达范围已经能够全面覆盖鹰将的全部军力了。在猎鹰的雷达显示器上，密密麻麻的红点已经成了一个圈，其中最大的红点是坦克。在4个大红点的移动带领下，红圈正在越来越厚，缺口越来越少。而第5个大红点，也就是泰坦坦克留守在后方，那里应该就是鹰将指挥所的所在地。普兰当即建议道：上校，包围圈还没有完全合拢，最大的缺口在西北方向，我们集结所有的兵力，从那里突围说不定还有一线生机。我们还有猎鹰无人机和 AK， 正面冲锋和任何一支队伍都有优势。在无人机自爆和火力压制下，我们一定可以把组织的干员和您成功送出去。其余的干员们和下属也附和道：对，不就是大炮坦克吗？死之前我们肯定能换掉1辆。就是，我们火力也不弱，还剩下18架猎鹰无人机，就是18架自动瞄准的重机枪，在子弹打完前没有一支现代步军能接近我们。大胡子作为这支武装组织的领头羊，就是灵魂存在。普兰想要灵魂活下去，那组织还会继续存在，但却大胡子面容露出疲惫之色，叹息道：不行，我和你们共存亡。据我所知，这次出动的是不是普通坦克，而是泰坦坦克，是鹰将坦克系列中的霸主，它是重型坦克，根本不怕普通的炸药和手雷，更别说子弹了。恐怕重机枪打在泰坦的外壳上，最多留下一个白点，不仅防御力无减，在原有炮管的基础上，它还加装了2挺重机枪，而它行进的速度丝毫不弱于普通的轻式坦克。唯一弱点的观察口，还用了最新的防弹玻璃进行了封口，再加上周围其他鹰将士兵和装甲车的支援，恐怕我们的猎鹰无人机全部自爆，也不一定能带走1辆泰坦。普兰说的计划如果实施，我们9成9会倒在路上，因为我们能想到的，那约瑟夫会想不到吗？不能短时间内打破缺口，我们只会沦为瓮中之鳖。风沙在基地里呼啸，大胡子的脸上的疤痕抖动，缓缓说出来他自己的计划。所以，我们得出骑兵，要干他们鹰将帝国军队想不到的事，置死地而后生。普兰脸色疑惑道：那什么是鹰将帝国的军队想不到的？大胡子昂首挺胸笑道：我们主动出击，不跑了，直攻他们的指挥所，他们一定想不到，面对这么绝望的包围圈和装备压制，我还敢反着来，不突围缺口，反而向火力最猛的地方去。最主要的，他们不知道大夏的猎鹰无人机雷达范围如此变态，让他们的指挥所的位置直接暴露，这2点就是出其不意的底气。普兰张了张嘴，眼神复杂，没说出话来。他知道大胡子这是不希望组织里的人为了送他出去一个个死在这里，因为无论大胡子怎么说，向鹰将的指挥所去都是送死，就算打了个出其不意，最多是获得个同归于尽的下场。大胡子看了看普兰道：从现在开始兵分2路，我正式将指挥权交给普兰少校，你带领4000人向西北最大的缺口处突围，而我则带领900名勇士指导鹰将大本营。
为你们争取时间。此刻普兰终于明白大胡子的用意了，这是大夏的围魏救赵啊！大胡子他知道这招是死路，但是这种必死的冲锋式阳谋会逼迫鹰将所有的军队火力回援大本营。这时候带领着大部队的普兰才有机会从西北的缺口处打出去。普兰当即开口：“你是这个组织的灵魂，你不能死。”大胡子不耐烦地摆摆手，没有人不能死，但总有人需要主动赴死，为更有价值的同伴争取活路。普兰少校，你还年轻，比我更适合现代化的战争，你应该活着，成为下一个我。说罢，大胡子转身看向组织所有的干部，举起自己的拳头喊道：“那么，有谁愿意和我一起赴死？”所有干员先是用拳头砸了砸自己的胸口，大吼着举起拳头：“我来！”声音此起彼伏，没有一个人畏惧死亡。此刻普兰已经泪流满面，他们才不是鹰将人民所认为的恐怖分子武装暴徒，他们是一群为了自己的国家民族和理想所付出生命的军人。大胡子选定好人后，行动也正式开始了。此时，鹰将指挥所前的营地，欧尔克正在集结部队。欧尔克的身边站着欧拉和一个记者模样的鹰将女性。欧尔克淡淡开口，带上夜视仪，那些土著的狡猾得很，一定要跟着大部队。欧拉在一旁提醒道：“哥，一定要提醒士兵们注意，对方的 AK 很特殊，射程稳定性和弹夹子弹数量都要高于我们的枪。”那个鹰将女记者看着欧拉问道：“听说欧拉队长上次吃了大亏，回来说是因为装备的差异才队员全灭的，我怎么不知道？还有国家的武器比我们大鹰将帝国还要强。”欧拉脸色一黑，没有回答。欧尔克却淡然开口：“这位是军部来的战地记者，也是和军部的直接汇报人，索菲亚大卫。”欧拉，你不要失礼。索菲亚的军衔虽然是文职，但已经和欧尔克平级了。他有些傲慢道：“欧拉少尉，这次我是受军部的命令来挽回鹰将帝国的名誉。上次的无人机大战的视频流出，让鹰将帝国军队的威严受到了极大的损害。国际上一些小国甚至在军事基地的项目上偏向于大夏了，这都是你们的错。军部很愤怒，特地让我来向世界直播。你们是如果碾平这支损害了鹰将帝国威严的中东土著的，以此来威慑那些偏向大夏的小国，你们可不要让我失望。”索菲亚示意手下开始调试打开直播的设备，继续道：“军部要的不是普通的胜利，而是能够震慑国际众国的画面，要的是单方面的碾压，没有一丝反抗能力的碾压，懂吗？”欧尔克点了点头。当然，进攻时间定在10分钟后。索菲亚小姐等着吧。军营远外1公里，猎鹰无人机的存在导致鹰将所有的雷达设备成为了摆设，这让大胡子的突袭变得格外容易了一些。大胡子带领着500人躲过了鹰将军营的探照灯，躲在了一处沙漠的反斜坡处。因为大胡子他们是本地人，对地形的熟悉不要超过这些鹰将士兵太多。大胡子的耳麦连接上3架猎鹰无人机，开启隐形模式，悄悄地飞向军营的上空。这个军营的军力一览无遗。大胡子眼里流露出金光，他对着耳麦说道：“3辆装甲车，外加大概1000人。普兰，你的突围可以开始了。”话音刚落，在离军营外几十公里处，立刻爆发出火光、枪声、重机枪爆炸，夜色顿时染上了一层橙色的硝烟。军营里的欧尔克脸色大变，说好他是第一主攻，怎么这开始打了？这是别的军官和部队想要抢他的功劳。欧尔克顾不得再等进攻的时间点了，着急道：“所有人上车出发，快，拿上你们的枪和弹药！”欧尔克不仅着急功劳被抢，如果这次的主攻他不占大头的话，如果没能让索菲亚拍到军部满意的画面，到时候鹰将帝国的名誉受损的罪让他来背，军部让他上军事法庭可就完了。索菲亚小姐，快上车，打开直播设备吧，我们5分钟就能抵达战场。索菲亚已经是先打开直播设备再上车。大家好，我是战地记者索菲亚，现在我就在我们大鹰将帝国围剿恐怖组织的战地现场。索菲亚将画面对准正在上装甲车的鹰将精英士兵们，我们接下来就将彻底消灭这些恐怖分子。直播用的是鹰将军部的官方账号，一开播立马就被官方推荐，热度像火箭往上跳，各国网友纷纷闻风而来。索菲亚满意的看着各国网友的评论。正在这时，一条评论引起索菲亚的注意，这个装甲车的上空是不是有什么东西啊？索菲亚闻言看向直播画面里的上空，评论区顿时纷纷打字讨论。我也看到了，刚刚还是模糊的，现在越来越清晰了，确实有个东西。这个不是那个大夏的无人机吗？大胡子看着鹰将的士兵们填满了3辆装甲车，露出了兴奋的微笑。就是现在，猎鹰瞄准装甲车开火，兄弟们快给我摸过去冲锋！另一边，看着直播画面的索菲亚瞳孔一缩，只见画面里模糊的无人机由隐形模式直接现身，切换重机枪模式。这独特的姿态，这熟悉的五星，索菲亚立刻冲着装甲车上的欧尔克一边疯狂挥手指向上空，一边尖叫道：“敌袭，快看上面，无人机！”欧尔克不明所以的看向上空，一些鹰将老兵此刻也下意识的将枪口对向上空，但还是晚了。映入欧尔克眼帘的是狰狞的重机枪枪口和刺眼的蓝火。3架无人机的子弹开始疯狂宣泄起来，目标正是满员的3辆装甲车。顷刻间，无数子弹倾泻而出，整车的精英士兵瞬间被炸得骨头都不剩。另一辆车上的欧尔克不敢相信，装甲车居然会被打爆。经历过一次的欧拉，连忙拉着已经懵逼的哥哥跳车。而这一次猎鹰无人机的袭击，让一辆装甲车和上百名士兵暴毙。一些反应迅速的鹰将精英老兵立刻第一时间跳车寻找掩体，然后向无人机射击。近1000名士兵同时射击。此时3架猎鹰无人机的计算弹道的能力已经发挥到极限，仅10秒。在再次换掉近100名鹰将的士兵后，2架无人机被先后击中了机翼。大胡子的耳麦传来警告，受损严重，自爆模式开启，目标锁定装甲车。随着2声巨响，2辆装甲车顿时被坠落的猎鹰无人机的火光吞噬，其爆炸的范围直接波及到了一旁已经跳车躲避的士兵们。索菲亚躲在战场远处心惊道：“这么小的无人机是怎么携带这么大当量的炸药的？
在爆炸的掩护下，剩余的那架猎鹰无人机悄无声息地开启了隐形模式。在先前无人机的掩护下，大胡子带着人已经摸到了军营后面。此刻，欧尔克灰头土脸大骂道：“混蛋，居然敢主动攻击我们！”而直播间的各国网友们却都嗨了，是大夏的无敌无人机，哈哈哈哈！主播傻看着干什么？好啊，这个大夏无人机的爆炸当量真的不科学，感觉是其他无人机的3倍以上了。索菲亚直接脸黑，想要关掉直播，但现在关直播不是承认他们鹰将帝国的失败吗？欧尔克带着人过来保证道：“这是个意外，虽然我们装甲车毁了，但我可以让人送你去泰坦坦克那里，一定能打出我们的鹰将帝国的威严。欧拉，你带他回约瑟夫团长那里。”装甲车的残骸还在燃烧，重伤的鹰将士兵正在包扎运往后方，而营地里此时还有3辆常规的运输车。这时士兵向欧尔克汇报道：“死亡201人，重伤59人，轻伤80人，目前可战斗人员660人。”欧尔克暗自心痛，这可都是他的直系部队，连敌人的影子都没看见就折损了200人。他点点头，然后吩咐道：“他们还有无人机，盯好天空，不能让他们故技重施。”而刚上车的索菲亚就将镜头对准正在有条不紊收拾战场的鹰将军队道：“刚刚是个意外，再有一次，我们的军人绝对不会这么狼狈了。接下来我将去往指挥所，跟着团长的泰坦坦克让你们看看大场面。”这话一出，网友们顿时来了兴致。泰坦坦克是我想的那个吗？这次居然出动泰坦了吗？看来鹰将军部是真的生气了，这次应该是尘埃落定了。就算是大夏正规军面对泰坦坦克也没有办法。看着评论纷纷吹嘘索菲亚满意了，效果不错。等下全世界网友看到泰坦碾压战场，一定能把国际上开始轻视帝国的苗头给熄灭。可这时，画面的上空再次出现一个模糊的影子，刚刚露出的微笑的索菲亚顿时僵住了。沃蒂发，又来！欧拉在一旁注意到，马上就开始发动车子，几百名士兵向天空举起枪射击。而这次猎鹰无人机根本没有攻击，刚刚显形就往上飞行躲避子弹，毕竟步枪的射程是有限的。所有士兵都抬头看向天空，没注意到暗处的大胡子蠢蠢欲动。猎鹰无人机的举动让举枪射击的欧尔克大为得意，他这是怕了。欧尔克觉得自己简直是天才，居然能提前想到了大夏无人机会杀回马枪，让士兵提前对着天空戒备。这一次偷袭鹰将士兵零阵亡。索菲亚一边拍摄一边松了口气，然后对着镜头微笑道：“你们看，我说的吧，这次我们有准备。大夏的无人机又能如何？介绍一下，这是我们机械团前锋营的指挥官欧尔克。”说着将镜头对准了站在车顶的欧尔克。欧尔克自然是摆出了一副胜券在握的姿态，他在自己脑海里脑补出了阿瑟上将叼着烟斗的画面，然后对着镜头点燃了雪茄，同时心想着多年以后我成了上将，现在抽雪茄的画面也会载入史册吧。顿时欧尔克露出了畅想未来的微笑。可一声突兀的枪响，欧尔克低头看了看自己胸口的血洞，他顿时就懵了，我竟然中枪了。按照一般的小说剧情，他怎么也不会死得如此草率吧。不等他再有其他想法，欧尔克的身体就直直的倒下去，凉的不能再凉，直到摔下车顶。整个军营和索菲亚都还没有反应过来，哪来的子弹？天空中没有无人机的身影啊！这时只见大胡子身先士卒，一个箭步跳出夜色的阴影，手里的 AK-47开始不要命的宣泄火力，身后跟着的是数百个组织成员，枪林弹雨如一股暴风，朝着整个鹰将的军营席卷而来。嫡系少岗的士兵扯着嘶哑的嗓子大喊，但大胡子来得太突然，一个突袭的照面，在军营外围的鹰将士兵瞬间就被扫倒一片。擒贼先擒王，大胡子是懂的。敌方指挥官直接站到车顶送人头，这不开枪简直是犯罪。大胡子犹如发狂的狮子，大吼道：“冲锋，给我杀！”失去指挥官的鹰将士兵乱成了一锅粥，我们压不住了，队形不要乱啊！沃蒂发，指挥官呢？在军营最深处的索菲亚一开始还觉得鹰将的军队有一战之力，将镜头对准了战场，但很快一边倒的画面让他慌了，怎么完全不是对手？一旁的欧拉已经发动了车子，听着耳边熟悉的50发弹夹的枪声，他红了眼，但他没有选择参加战斗给哥哥报仇，而是一脚踩下了油门。好，赢不了的。听这些枪声的火力密集程度，对方应该有至少500人。一旁的索菲亚质问道：“500人？我们不是有600多人吗？就算是突袭，以我们的装备和人数也能反攻啊！我们还有重机枪，我们有炮，还有火箭弹。”欧拉暴躁回复：“你懂个屁！这些人手里的大夏 AK 不仅准头高的离谱，而且一把枪的火力足足比我们的高了1倍。他们500人的火力，我们需要1000人才能对抗，需要3倍的军力才能压制。至于重机枪和火箭弹，人家打的突袭，我们根本没有机会去守住阵地，而且指挥官都死了，拿什么打？大夏 AK 又是大夏的武器。”索菲亚彻底绷不住了，大夏无人机的风头还没过，这又出来一个大夏 AK， 我不信有那么厉害。话音刚落，一发子弹擦着他的秀发打在运输车的玻璃上，顿时索菲亚尖叫道：“快开车，快跑！”欧拉自然不用他说，已经从另一边快速冲出了营地。看着营地的浓烟，索菲亚神情呆滞地瘫在运输车的车厢里，而直播间从索菲亚瘫坐的那一刻就开始黑屏了。之前营地里一边倒的画面和欧拉的话已经让全球网民们沸腾了，居然被秒了，这指挥官太菜了吧！哈哈，哈鹰将这指挥官怎么跟我玩 CF 一样，露头就被秒，直接把营地给端了。恐怖分子这么猛，这可是鹰将帝国的前锋营啊！大夏 AK 居然这么猛，500人的火力需要1000人才能对抗。网友们的讨论络绎不绝，无一不被大夏武器所折服。此时还没接到线报的约瑟夫皱眉看着普兰那边战场的战报，他对着战地电话怒喷道：“你说什么？守不住，火力太猛了！放屁！他们一群土著能有猛？我已经派坦克过去了，给我坚持10分钟。还有欧尔克那边怎么还不发动攻击？延误战机，我要枪毙他！”这时一个通讯兵慌张地跑了过来，
团长，欧尔克大卫的营地大火滔天，激烈交火几分钟后没有动静了。我们现在已经联系不上欧尔克的营地了。约瑟夫愣住了，那些土著不是在西北线那里突围吗？欧尔克这是跟谁在打？正思考间，又一个通讯兵跑了进来，跟着的还有欧拉和索菲亚。欧拉进门就喊道：“团长，快备战！他们冲着指挥所来了，他们抢了营地的车，估计还有3分钟就到了。我哥的营地已经全灭了。”约瑟夫顿时一个机灵，到底什么情况？欧拉说不清楚具体情况，于是把索菲亚拍摄的画面记录直接调出来给约瑟夫看。约瑟夫震惊了，他是第一次见到一种武器能够直接提升整个军队的战斗力。视频里的画面，对面组织的枪法准得离谱，即使是在跑动的过程中，枪支的瞄准也没有受到太大的影响，尤其是枪械连续射击的后坐力更是微乎其微，而且在多了近1倍的弹夹容量的情况下，换弹夹的时间就减少了1倍，更别说对面有意识的在轮番换弹夹的冲锋，这意味着这不再是普通的步兵冲锋，而是一群永不停歇的会移动的小型机枪。上一次无人机大战的失败，其实对约瑟夫来说不算什么，但这次大夏 AK 的面世才真正让约瑟夫慌了，因为枪支对军队来说至少是人手一把的。约瑟夫想象不到大夏数百万军人人手一把这样的 AK 的画面，这对鹰将帝国来说是一场致命的灾难和打击。约瑟夫担忧道：“大夏日后恐怕是我们的心腹大患啊！”不对，现在已经是了。索菲亚在一旁懊悔，确实可怕。关键现在已经把画面直播出去了，我们帝国的脸恐怕丢完了。约瑟夫点燃雪茄，摇头道：“枪虽然好，但他们人员的军事素质太杂了。如果是大夏的正规军，我还会惧3分，但他们只是拿了致命武器的中东土著，没有重型武器，他们在泰坦面前就是待宰的羔羊。”索菲亚的眼里又燃起希望，我们还有泰坦。有泰坦在，我们肯定能够打回去。那我直播还开吗？约瑟夫淡定回复：“当然要开，来的只有500人，根本不够泰坦填牙缝的。让泰坦藏在指挥所右侧的库房，其余士兵躲在指挥所周边的掩体处，还有重机枪手、火箭弹手，立刻寻找合适的打击地点待命。1分钟内给我完成布防。至于索菲亚小姐，您和我一起在指挥塔观战吧。基地指挥塔经过防弹的处理，还有弹道拦截系统，不用担心被突袭。”此刻大胡子带着人已经摸到了指挥所外，但透过猎鹰无人机的观察，却没有在指挥所的营地上发现一个人影。他明白鹰将已经布防了，但他已经没有退路了，而且多耽误1秒，普兰那边就要多死1个人。从计划开始到打到指挥所，其实只用了10几分钟。大胡子不知道的是，还有不到5分钟，李勋那边的系统售后服务就要到了。猎鹰无人机首当其冲，重机枪直直的往指挥塔的所在猛烈的扫射。大胡子则带着人直接开车撞进了指挥所营地，然后就地用车作为掩体，像是一个信号，数百名鹰将士兵从各处掩体露出枪口开始射击，枪火漫天，战争正式打响。只是一交火，在指挥塔上的约瑟夫就感觉到了压力。和看视频不同，实战更加真切的让约瑟夫感觉到了大夏 AK 的火力。双方人数差不多都是500人，可对方只有无人机1个重机枪，却硬是靠着步枪轮射，活活压制住了己方10挺重机枪。卧地发，快上火箭弹！在约瑟夫的指令下，火箭筒被抬了出来，但刚一露头，猎鹰无人机就把火力疯狂的集中向火箭手。最后的这架猎鹰只有一个任务，那就是干掉火箭弹支援。他硬顶着机体损坏砸向了火箭弹手的阵地。随着一声巨响，约瑟夫感觉指挥塔都震动了起来，火箭弹阵地消失了。猎鹰无人机的自爆点燃了火箭弹的库存，在没有火箭弹的支援，大胡子带着人自杀式的冲锋，让战场从火力持平变成了火力压制。代价是大胡子这边牺牲了数十人，每一次冲锋和推进都是拿人命堆的，这让鹰将的守军不得不退守。只是几分钟，大胡子就推到了指挥塔下，但约瑟夫依旧淡定地抽着雪茄，他等的就是现在。右侧的库房直接被一辆庞然大物撞开，一个狰狞的钢铁巨兽咆哮着机械的轰鸣声，露出了巨大的炮口和双重机枪枪口。没有给大胡子反应的时间，钢铁巨兽的火力扑面而至，直直的一发炮击直接命中人群，被击中的组织干员连惨叫声都没有。随着爆炸声响起，顶着数百人射击和爆炸后的泰坦，依旧像什么都没有发生一样，直直的朝着大胡子等人碾压过去。每一次炮击都带走10几人的生命，泰坦上的2挺重机枪也开始单方面屠杀了，一次扫射同样是10几条生命，即使躲在掩体后也没有用。作为掩体的运输车，更是直接一炮连人带车被打爆了。大胡子知道泰坦强，可没想到他居然没有一丝反抗的余地。短短几十秒，他们从500人就已经减员到300人了。后撤，快撤！指挥塔上的索菲亚兴奋地大喊：“漂亮，打死他们！”大胡子绝望的后撤，意味着普兰那边早晚也会是自己的下场。要知道自己只是面对1辆泰坦，而普兰那边是4辆泰坦的围剿。绝望之际，大胡子的耳麦里传来声音：“尊敬的 VIP 客户，您下单的售后服务已送达，我们将对所有枪支进行实时同步的保养升级，签收满意后记得5星好评哦。”大胡子懵了，什么玩意在说话？紧接他手里的枪居然开始被一阵白色光粒子覆盖，外形居然开始重组变化，像是科幻电影里的光粒子重组技术。而这白光有些熟悉，是第一次买枪时沙漠坐标那里升起的白光。我操，兔兄你这有点离谱了。大胡子起初还在想自己这边要是团灭了，兔兄的售后服务人员来了岂不是被殃及池鱼？直到熟悉的白光出现，大胡子知道自己还是年少无知读书少，那熟悉的震撼感又回来了。你见过直接在你手上就把武器给升级了的吗？大胡子以前不信科技的尽头是神学，但现在他信了。看来兔兄和上帝平起平坐啊！大胡子费力地将升级版 AK 扛起，升级版的枪托位置加了一个类似于架子的结构，可以从肩膀借力来维持枪械设计的稳定性，以及减少后坐力的冲击。不知为何他有种预感，这枪一发就能打穿泰坦坦克，
仔细研究一番，大胡子还发现枪身上还有5个字，并用英文做了翻译。最后的青女。大胡子不明白什么意思，但此刻也没时间研究了。他单膝跪地，拖着枪身的手臂青筋暴起，然后将枪口对准了正在迎面而来的泰坦坦克。在指挥塔上的约瑟夫看到这一幕乐了，面对泰坦不跑，还停下来拿枪打泰坦，被泰坦打傻了吧？约瑟夫通过耳麦对泰坦坦克中的士兵说道：“不要开炮，他不是想要挑战我们帝国的威严吗？给我用泰坦的履带，把这个自不量力的家伙碾碎！”面对滚滚而来的钢铁巨手，大胡子面不改色，专心的瞄准。大胡子凭借经验，试图瞄准的位置正是坦克护甲后操作坦克前进的驾驶员的位置。驾驶员大兵轻蔑道：“这些愚蠢的土著居然不跑了，停下来妄图用枪来攻击泰坦，果然是没有见过世面。”坦克内的炮手应和道：“要不要来一发？这固定装好打得很。”驾驶员戏谑道：“别啊，平时上战场都是你爽了，几炮下去心里别提多痛快了。我是除了撞撞建筑物啥也没有，现在好不容易有几个傻子站着不动让我撵，还不让我爽一爽。”这一下，就连给泰坦坦克打掩护的那些鹰将的士兵都停止射击了。他们经过刚刚的战斗，已经知道对面这些土著永远也破不了泰坦坦克的防御，有什么掩护的，不如看看热闹。指挥塔上，索菲亚也将镜头对准了大胡子和泰坦坦克，这可是扬鹰将帝国威名好机会，一定要记录下来。可直播间里的网友们经过刚刚，已经深知泰坦坦克的恐怖之处，不敢看接下来残忍的画面了。不愧是最强泰坦，这么多轮射击真的连痕迹都没有，在那蹲着射击是放弃抵抗了吗？我靠，接下来的画面太血腥，建议未成年人和胆子小的自行退避。等等，那人手里的枪是不是换了？怎么感觉外形变了？我也是这样感觉的。刚刚直播换面切了一下，他手里的枪就变了，不知道从哪里换的。不止那个大胡子一个人，好像有其他人的枪也变了。这些评论也是引起了索菲亚的注意，他皱眉开口：“团长，那个土著的枪好像不是 AK 啊。”约瑟夫眯着眼看去，有些惊讶，像是巴雷特的一种，不是我们鹰将帝国制造的，应该是自己改造的。放心吧，就是世界上火力最猛的巴雷特也打不穿泰坦，我们测试过所有型号。索菲亚点点头，这样啊，那没事了。战场上，大胡子深呼吸，确定了位置后，没有犹豫，随即扣动了扳机，一声轰鸣让大胡子脑瓜子嗡嗡作响。这枪声不正常啊，这是特喵炮声吧？时间仿佛静止了下来。巴雷特版 AK 内，大号穿甲弹尾部炸开，推动子弹前进。经过枪身的螺旋加速器开始旋转，旋转的子弹尾部在经过枪口时再次炸裂，开始了2段加速。子弹的主体在经历过2段直线加速，外加1段螺旋加速后，脱离枪口，像是咆哮的蟒蛇般在空气中划过一道白痕，然后随着一声金属的悲鸣，让在场的所有人都捂住了耳朵。此刻泰坦坦克居然缓缓地停了下来，距离大胡子不到5米，所有人都看向停下来的泰坦。只见泰坦的正面护甲上出现了一个螺旋状的大洞，这个大洞足足有半米宽，透过大洞可以看见原本驾驶员的位置上，大兵消失不见，只剩下满舱的血液。另外4个大兵则是被震得七窍流血昏了过去。大胡子原本以为打完这一枪肩膀都会散架了，可看见眼前一幕，顿时倒吸一口冷气，什么痛都感受不到了。Oh my god， 卧地发，牛杯！此刻不仅是大胡子猛了，约瑟夫猛了，组织干员猛了，鹰将大兵们猛了，索菲亚猛了，直播间里的网友们也猛了。卧槽，牛杯！怪我没文化，现在只会用这些来表达我的心情。这是什么？巴雷特？你家巴雷特能把坦克轰出半米的窟窿？快放大镜头，枪身上用大夏语刻着5个字：最后的青女，什么意思？此刻约瑟夫彻底破防了，这不可能，这不可能！欧拉在一旁虽然震惊，但习惯了，甚至有种爽感。终于不止他一个人被大夏武器破防了。索菲亚顿时想到，要不要关直播？下一秒直播瞬间黑屏，他慌张地看向约瑟夫，怎么办？现在泰坦半废，我们岂不是危险了？约瑟夫顿时回收神来，向通讯兵怒吼道：“让所有军队立刻回防！还有，他那一枪打不废泰坦，泰坦只是破了一个小洞，还能用，只是没有驾驶员操作了才停下，死也要把泰坦给我抢回来！”反应过来的鹰将大兵立刻开始了新一轮的攻防射击，想要派新驾驶员将进入泰坦。大胡子则带着干员重新躲到4周的掩体下，进行轮射火力压制。大胡子发现，不仅是他，所有人手里的枪都在一瞬间被白光包裹，然后发生了变化。其中枪身变化最大的有30人，其余人的枪身就只是多了一个智能辅助瞄准镜，可以提高命中率。而大胡子在内的30人，直接就是鸟枪换大炮，全变成了狙击高射炮威力的 AK。随后，大胡子看着指挥室防弹玻璃墙里正在无能狂怒的约瑟夫，叼着雪茄的模样和那个欧尔克如出一辙，他忍不住抬起自己的升级版 AK， 将枪口指向了约瑟夫的脑袋，一发将整个玻璃墙全部震碎。原本还在咆哮怒吼的约瑟夫，上半身直接在索菲亚面前消失不见，而指挥室的墙上则出现大量血液。那发子弹在穿透了约瑟夫后，又击穿了指挥室的吊顶，吊灯砸在地面上，碎玻璃划破了索菲亚的脸。可他却没有丝毫的知觉，只是愣愣地看着消失的约瑟夫的方向，同时一股滚烫的尿从他的大腿流出。欧拉是第一个反应过来的，立刻撕心裂肺地喊道：“卧倒，不要露出视野！”指挥官又死了，他心里已经不知道是什么感受，唯有一点，他再也不和大夏武器对垒了，太折磨了。原本正在下达指令的通讯员被穿甲弹的威力吓到后，趴在了桌子底下，戴着耳麦不敢置信的嘟嘟囔囔：“指挥官死了，约瑟夫团长也死了。”而他没意识还在通讯中，于是约瑟夫没了的消息顿时传遍整个机械团，一时间整个军队都乱了，每一支军队的指挥官都不敢相信，然后全速朝着指挥所的方向赶来。欧拉按倒已经失智的索菲亚，然后抱着他，匍匐着从指挥塔的后门开溜。西北战线，普兰手里的枪光粒子重组结束，他突然感觉手里的枪猛地一沉，
差点没端动，手里的 AK 已经完全变了一个样子。相比大胡子的直接开枪，普兰的性子更谨慎。他检查了一下枪械和队伍，发现和自己的枪有一样变化的大概有70人，而且枪里只有3发子弹。普兰苦笑不得，不愧是兔兄啊，还是这么离谱。这种手段和上帝有什么区别？他还没来得及开枪实验，耳麦里传来大胡子激动的声音：“我把鹰将这支军团的总指挥官给干掉了！”哈哈哈哈！同时，普兰发现周围步步紧逼的鹰将军队突然在后撤，这意味着大胡子说的是真的。普兰不敢置信道：“围剿的军队在后撤了，难不成指挥所的泰坦是坏的？你怎么办到的？”围剿我的泰坦已经出现2辆了，我们死了2000多人，自爆了7架猎鹰无人机，却没有造成丝毫伤害。大胡子瞬间不激动了，2000多人，7架猎鹰，这还是他这边努力的结果。如果不是击穿泰坦，击毙约瑟夫，恐怕普兰那边得团灭。大胡子顿时骂道：“别让那2辆泰坦跑了！”你说什么？普兰此刻有些蒙圈，什么叫别叫那2辆泰坦跑了？他现在不应该庆幸泰坦这个无解的大杀器撤退了吗？大胡子急匆匆道：“别废话，给我立刻把升级版的大夏 AK 扛起来，然后瞄准泰坦坦克的驾驶座，给我轰！要是让这2辆屠杀我们组织同胞的杀气跑了，等我跟你会合，一定给你2嘴巴子。”巴雷特怎么可能打穿泰坦啊？普兰尽管很懵很疑惑，但还是老老实实照做了。他对旁边同样扛着升级版 AK 的吩咐道：“扛起枪，瞄准那2辆正在后撤的泰坦坦克，每辆车分35发穿甲弹，瞄准下盘中心的位置。我数3、2、1就开枪。”组织干员们纷纷扛起高射炮般的 AK。另一边，坦克上的观察员向队伍的指挥官汇报：“指挥官，那群土著似乎拿了狙击枪在瞄准我们。”指挥官不耐烦道：“自不量力，那就再打他们一炮，算是给他们领走的礼物。不要恋战，我们得赶回指挥所。”没等泰坦的炮管调转，普兰已经在倒数了。随着一喊出，所有人第一时间不是看向泰坦坦克，而是捂住耳朵。一半的组织干员是站着射击的，直接被后坐力震得一屁股倒飞出去，数十道恐怖的白痕仿佛撕裂空气般立刻窜出去，那直直的弹道甚至有鹰圈在。而在普兰的眼里，只见远处那辆泰坦坦克像是遭到了什么无形的攻击，2辆瞬间被打得千疮百孔，像是刚从垃圾场被铲出来一样。每一辆泰坦都被35发螺旋穿甲弹命中，连带着周边的士兵被波及，余波直接将士兵给震飞了。普兰看着这惊人的战绩傻眼了，泰坦被打烂了。比普兰还震惊的就是2支队伍的指挥官，与其说是震惊，不如说是恐惧。这是什么武器攻击了我们？指挥官想到刚刚坦克观察员汇报的情况，再加上刚刚听见的恐怖炮声，鬼知道那群土著手里扛着的大锯怎么会发出高射炮的声音啊？连泰坦的装甲都能瞬间打穿。另一个指挥官突然明白，为什么刚刚指挥所的通讯员说约瑟夫团长死了，怕不是就是遇见了这种枪能击穿泰坦坦克？那要是打人是什么效果？这2个指挥官对视一眼，不寒而栗。这还打个屁！快跑啊！油门踩死，给我冲！甚至逃跑方向还不是指挥所，而是去往中东鹰将军事基地机场。这俩指挥官笃定约瑟夫9成是真死了，而指挥塔说不定埋伏着有这种枪的敌人，不往军事基地跑就得死啊！连指挥官们尚且如此，那些目睹了泰坦被打成破烂的大兵们更是闻风丧胆。没等他们反应过来，来自普兰的方向又是一声扎舌的巨响，螺旋穿甲弹袭来，目标不是坦克，而是军队。在穿甲弹射击直线上，鹰将大兵的身体全部爆开，70条血线瞬间穿透正在撤退的鹰将士兵的阵列，鹰将的军队彻底溃散。那些离得近的大兵在目睹了这恐怖的画面后，直接将身上物资和枪扔了，撒丫子就开始奔逃。普兰兴奋的还要开枪，却意识到一把枪只有3发子弹，顿时按住了自己的手，同时命令道：“都别再开枪了，保存子弹。”耳麦那边传来了大胡子的声音，在得知普兰打了2发子弹后，大胡子淡定道：“没事，你不是说你那边有70条枪吗？那就是210发，打掉2发不算什么。”普兰弱弱回复：“是每个人打掉了2发。”什么？大胡子愤怒的声音让普兰直接摘掉了耳麦。你个败家子，不知道子弹的金贵吗？老子省吃俭用才用2发子弹，1发打掉泰坦，1发爆掉指挥官，你特喵的瞬间就给我干掉140发。普兰立刻打断道：“上校，出了沙漠我们先集合，再赶往巴基斯坦边境。我这边信号不好，先挂了。”而天空中剩下的8架猎鹰无人机盘旋，刚刚的打爆泰坦的画面已经被他的摄像记录下来了。在索菲亚的直播间，虽然已经黑屏，但热度却不减反增，因为越不给看，网友们越是会瞎猜啊，怎么黑屏了？泰坦都被打出一个洞，这个吹鹰将帝国的直播间不黑屏等着丢人吗？笑死！鹰将玩不起，想直播显示自己的泰坦有多厉害，结果被大夏的一把枪就给制裁了。同时有手快的已经把直播录像剪出来了，一经发布，热度瞬间飙到各国平台榜首，导致连鹰将的军方高层都被惊动了。这是怎么回事？为什么那些土著的手里会出现能够击穿泰坦装甲的武器？我们如此珍贵的泰坦居然被一把破枪打了一个洞，你们知道要修复这个洞会损失多少钱吗？军部的议会围坐在一个环状的议事大厅内，而在环形办公桌的中间，一个360度的环形屏幕上正在循环播放从一开始的猎鹰无人机视频大战到泰坦被击穿的直播录像。为首的白胡子光头气得手上的老年斑都淡了，他正是鹰将帝国的传奇之一，5星上将阿瑟。如今他已经不需要亲自出征了，是主管鹰将军部的最高决策层之一。阿瑟气得怒拍桌子：“废物！帝国作为世界第1强国，我就下令围剿一个中东小国出来的恐怖组织，结果闹到现在这个场面，甚至连指挥官都战死了，奇耻大辱！现在整个世界都在看我们的笑话。现在联合国大会上，大夏和白熊国正愁没有把柄打我们，你们就这么给把柄递上去了。”这时，一个穿着白衣服的科研人员推了推眼睛道：“部长，没这么夸张吧？
我们的科技、军力、金融依旧碾压全世界，就算多了一些画饼又怎么样？我们只要军事武器够强就好了。大夏和白熊根本不足为虑啊！阿瑟把视频调出来放大，靠在椅子上淡淡道：“都给我好好看看，你们瞧不起的大夏已经造出什么样的怪物武器了？你们还在拿几十年前的眼光看待那群人，会死得很惨啊！”周围军部各高层纷纷对视一眼，然后认真的看了下去。说实话，平日里只是一次围剿中东土著的行动，根本没有资格让他们这种等级的军官来关注，以至于约瑟夫的机械团都被打成残废了。这些军部的军官还没有看见视频，他们也在惊讶，到底什么武器能让阿瑟上将这么在意？像今天这样的圆桌会议已经至少半年没开了。这些黑色无人机比上周研发所送来的军工无人机可强太多了。刚刚发言的科研人员是鹰将军部武器研发所的副所长阿道夫。阿道夫此刻没有反驳发言的军官，反而眯着眼睛看视频，有些激动道：“太恐怖了！这些无人机的性能的已经超出我们这个时代了。你们可能看的是这些无人机的飞行能力和加速能力，但是它最恐怖的地方应该是躲避弹道的能力，这绝不可能是人为操作的，这不是人类能够达到的技术水平。”闻言，阿瑟问道：“你的意思是？”阿道夫笃定开口：“是人工智能，就是现在科幻电影里的那种可以自我进化、智能分析和操作者进行对话的那种超智能。按照我们的计划，这是20年后才能初步实现的技术。”话落，阿瑟和在场的军官皆是一震。要知道，在这个时代，即使是科技第一的鹰将，对于人工智能的探索都还处于最初级的萌芽阶段。现在最先进的人工智能，最多是那种死板的设定好了的对话，只能按照数据库来简单分析。非要说人工智能最发达的地方，恐怕就是科幻电影了。而大夏居然把科幻电影里的东西造出来了，他们只是拍着玩的，大夏怎么还当真了？阿道夫继续激动地说道：“还有后面的加速，这意味着他们的电力驱动系统完全领先于我们。至于后面那个可以变形的重机枪，阿道夫像是颓废了一般的瘫在椅子上，叹息道：那已经超出了我的认知，我没办法判断它的原理。”各位军官面面相觑，震惊得说不出话来，连阿道夫都叹气了。他可是鹰将武器研究所的所长，是整个鹰将最优秀的武器专家。大夏的无人机真这么恐怖吗？会议大厅顿时寂静了下来，只剩下视频播放的声音。那些大夏 AK 出场的时候，这些军官只是皱了皱眉头。虽然能够大幅度提升战斗力，但是有重型武器在 ，AK 火力再强，依然动摇不了帝国的军事地位。可直到 AK 狙击炮版的出场，一声爆鸣声响起，一位军官忍不住骂道：“这太离谱了，这分明就是炮声，从一把步枪里发出了炮声，我这辈子都没见过，现在见到了。”阿道夫此刻情绪不再高昂，有些颓废道：“应该是对口径进行升级，但是枪肯定做了强化处理，不然会炸膛。但只有口径是打不穿泰坦的装甲的。”阿道夫像是看到了什么，突然站起来凑过去，贴着屏幕看向视频里的枪，这是加速器。他恍然大悟，激动道：“原来如此！天才的想法！枪管内的子弹加速到了顶点，无法提升，那就在枪管外加加速器。你们看，泰坦护甲的洞口是螺旋状的缺口，说明子弹是被螺旋加速的。只是不知道这个加强器的加速机制是什么样的，居然能够隔着枪管进行螺旋加速。”阿道夫有些迷离了，若是能和这位做出枪和无人机的大夏天才交流一番就好了，我一定能够复制出来。一个军官嗤笑道：“别想了，阿道夫，这样的天才大夏肯定会当宝贝藏好，不会放到我们鹰将帝国来的，甚至连名字都不会让我们知道。”一时间会议大厅的气氛格外的低迷，大家往好处想，牺牲约瑟夫的机械团，套出了大夏这些隐藏的武器，未必不是一件好事。这样在以后可能存在的冲突中，我们不会那么措手不及。说话的是约瑟夫的长官中将伦纳德修斯。阿道夫摇摇头道：“恐怕伦纳德将军想少了。大夏若是把这样的武器都卖给这些中东土著，恐怕他们本国已经有更强更先进的版本了。”阿瑟咳了2声，严肃道：“这次的事故很严重，那个组织带着人手和恐怖的大夏武器，冲着巴坦去了。那里雅各帝国正在和巴坦的土著爆发领土战争。你们知道的，我们鹰将帝国的高层很看重雅各帝国，如果让这群恐怖分子扰乱了雅各帝国的领土计划，那恐怕在座的各位有70%都得等着降职吧。将军，我建议直接出动巡航军舰。”阿瑟上将，要不要直接动用核武器，一下子就全解决了？就是可能会死点平民。上将，我带着轰炸机战斗机军团去给他们团灭了。阿道夫在一旁不说话，这和他无关，火怎么也杀不到他，他可是宝贝，只负责造武器。但是这些军官的嘴脸却让他撇撇嘴，居然还提出使用核武器，真是为了自己的位置，脸都不要了，一点底线都没有。阿瑟上将拿着烟斗，皱眉道：“核弹不能用，那些平民的命不值钱无所谓，但是核弹使用之后土地的价值就没了，人没法住了。雅各帝国可是要领土。战斗机和军舰可以考虑先派一艘巡航军舰去巴坦海域支援吧，必要的时候可以出动军舰上的战机和导弹。还有，对大夏给那些恐怖分子提供武器的行为，我们要进行严厉的谴责。我们要禁止大夏非法提供武器。”联合国大会上，巴坦的代表在大会上进行着激动的演讲，反对侵略行为。雅各帝国是在进行非正义的、恐怖的、侵略的种族灭绝行为。他们忘了当年是谁收留了无家可归的游人，我们甚至让出来一部分土地给他们建国。结果这么多年来，我们的领土被一步步蚕食，现在巴坦的领土只剩下1/10了，无耻的忘恩负义之辈。而雅各帝国的代表却蔑视地拿出圣经，悠哉道：“什么收留？那本来就是我们的领土。从圣经上我们知道，耶路撒冷自古以来就是游人的圣地。我们雅各帝国作为游人的国家，合法占领耶路撒冷作为首都有什么不对？而你们才是夺走我们领土的小偷。这么多年来，我们让你们巴坦住在我们的领土上，那是我们的仁慈。现在你们这些小偷就应该从我们的土地上滚出去。”巴坦看着举着圣经的雅各帝国代表都气笑了，什么样可耻的国家会拿圣经作为领土证明啊？这和拿神话故事做历史书有什么区别？这一下整个联合国都懵逼了。
还能这么晚？大夏代表高正都无语了。要是圣经能作为历史参照来争取领土，那我大夏拿出山海经，你们又该如何应对？还有《封神演义》《西游记》，别说欧洲大陆了，我们是不是可以说，月球自古以来就是大夏的领土？至于为什么，因为神话里月球是嫦娥的寝宫。很快，巴坦代表和雅各帝国代表的陷入争吵中，雅各帝国的代表以极其侮辱的态度开始辱骂巴坦代表。巴坦想要还嘴，却发现自己的麦没有声音了。而鹰将帝国的代表一脸坏笑。高正仿佛看见了多年前示弱的大夏。大夏代表高正再也忍不住了，但他没有说话，只是用指节在会议的桌子上敲了2下。这2下却吸引了所有国家代表的目光。所有国家代表都一改面对巴坦时轻松戏谑的态度，纷纷表情严肃认真地戴上同声传译耳机，然后看向大夏代表的方向等待讲话。即使是鹰将代表也不例外。巴坦代表东拉西扯都拿不来的话语权，在大夏代表这里唾手可得。而这就是如今的大夏。